据美国多家媒体报道，美国官员透露，俄罗斯瓦格纳集团首领普里戈人 Yevgeny Prigozhin 的私人飞机坠毁事件并非导弹击落，而可能是一起暗杀阴谋的结果。这一消息引发外界广泛关注和猜测。俄罗斯政府尚未就飞机坠毁事件作出解释，但接近瓦格纳集团的社交媒体渠道声称，飞机是被俄罗斯军用防空导弹击落的。然而，美国政府表示，初步评估并不完整，没有探测到导弹发射所产生的热量，这让人们开始怀疑飞机坠毁的真正原因。虽然美国官员没有公开断言这起事件是暗杀，但五角大楼发言人帕特里克·赖德表示，根据各种因素，初步评估认为普里戈人很可能是被杀害的。这是美国政府首次证实普里戈人的死亡消息，但他强调目前仍在评估事件。普里戈人曾率领瓦格纳集团在乌克兰战场上取得一系列胜利，成为退伍军人和俄罗斯民众的英雄。他的死亡引发了关于谁可能是幕后主使的问题。一些消息源指向了俄联邦安全局 FSB 俄罗斯国内情报机构，但目前尚无确凿证据支持这一说法。尽管克里姆林宫可能会在谁杀害普里戈人的问题上制造混乱，但许多观察家认为，这起事件可能会引发社会动荡。普里戈人的支持者纷纷涌向临时纪念碑，表达对他的敬意。与此同时，普里戈人的死对于瓦格纳集团及其支持者将产生深远影响，他们将如何看待这一消息也备受关注。虽然事件背后的真相尚未完全揭示，但无论是飞机坠毁还是暗杀阴谋，这起事件都将继续引发国际社会的关注和猜测。俄罗斯政府是否会公开调查并公布真相也备受关注。